汪峰、森林北还有相关的几个人，我们几个搞心理的朋友品了一下，脑回路大概是这样的。先从森林北女士那篇回应来看她的脑回路，4个字：专业网红。流量来了，她的回应里面50%以上置顶的内容都是自我介绍、贴职业标签、抓八卦流量、巩固形象。然后呢，是作为这个事件的女主对2个人关系的回应，为汪峰的风评稍作解释的部分，也是全篇最轻描淡写的部分。最后划重点的是，她能为自己的选择负责。做这句话的意思很简单，就是无论怎样我都敢。所以网友们可能还真没必要帮他操什么心。从这些操作里面能够看出来，他不是恋爱脑。之所以风评这么糟糕的人他能选择，只不过是因为他要的可能并不是我们世俗理解的岁月静好，而是那份当下正浓的温暖真实，还有搞事业上万事俱备只欠东风的风罢了。说到这个温暖真实的汪峰先生，人家可能确实会在不同的阶段对不同的人都温暖真实，每一个当下都很投入，都把心掏出来给全世界看，能结婚的都结婚，能生孩子的都生，所以每一任都会觉得自己是那个最后一个。他可能还真的不是故意渣，爱的时候是真爱，变化的时候也是真变化，他自己当下也是真不知道赌咒发誓的后续是做不到。我们作为吃瓜群众只需要知道，那么多真情实感的歌，如果没有一个汹涌澎湃的爱意永动机，那是出不来的。我们就单纯享受它带来的音乐就好了。然后呢，是葛慧杰女士，很多人说她是自己不放过自己，多少确实有一点哈，但我想也应该没有什么大碍，毕竟曾经恋爱脑的人能够有现在物尽其用的觉悟，应该也是独自一个人走了很长的路悟出来的吧。嬉笑怒骂也好，蹭流量也罢，为自己为女儿也算是走出阴霾之后的快意恩仇了。最后值得一提的是，一直被拿来比较的章子怡女士，我想她本人对这种输赢应该是根本没兴趣的。从当时分开的官宣到现在重回影坛搞事业，风口浪尖的时候带着作品在戛纳红毯清场，从不纠缠，没有回应，那叫一个华丽丽的云淡风轻。再回头看她当时顶住家里的反对，负面舆论，嫁给爱情，生儿育女，善待前妻的女儿，连前妻本人都尊称一声姐，宏伟女人，非常钦佩，是真正轻拿轻放、清醒又强大的大女主了。总之呢，这几个人都不是需要别人去操心的人，都是真实的按自己内心想法活着。咱们理性吃瓜，聊聊就过吧。